天要打3种模式，3种口味，各30个。没问题。OK。他就是刚到厂里的时候，没有任何这方面工作的经验和基础，然后他会很认真的去学，跟每一位同事认真去交流，有不懂的，他会用他自己想的办法去跟我们进行交流，用手写，用自己的身体肢体语言去比划，然后一直要问到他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、搞懂了，他才会继续的学习下一块工作。那天我记得是生产到一半的时候，咱们停电了，还有30多个蛋糕没有做，然后加急让他们组织起来人员手动去打蛋奶。赖三江几乎一个人打了将近30个蛋糕，蛋奶的用量。每一盆搅拌的时间大概都是15分钟，他连续也没有喊也没有叫，到最后一盆搅完的时候，我看他的手心已经红肿了。